大龄玩具。遇到难题，对呀，我来帮你。好啊，秘密武器，什么？巴拉波拉嘿，给我最佳答案，立刻百科全书。上次不消化的事儿你都忘了？我们不是在立刻百科全书里面学过了？吃东西呀，要慢慢的吃，细细的嚼，这样你的胃和小肠才能正常工作。对了，但是披萨太好吃了，我给忘了。我现在慢慢的吃，细细的嚼。好渴啊，喝杯饮料吧。果然好爽啊！果然啊，拉伸一下最舒服了。好舒服啊，但是好口渴啊，嘿嘿，喝杯可乐吧。哇，好凉快啊！你又我的身体突然变轻了呢！哈哈哈哈这一次我一定要赢！什么？我一定要赢你！哼，我不会让着你的！开始！呀！哼，不行，我得加油！这是什么味道啊？呵呵，你又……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呵呵，你就算打嗝也得有点礼貌吧？打嗝怎么能有礼貌嘛？就这么自然的就出来了呀。但是我为什么会打嗝呢？难道是我的身体出现了异常？你真的想知道吗？好奇吗？好奇。遇到难题，对呀，我来帮你。好啊，秘密武器，什么？巴拉波拉嘿，给我最佳答案，立刻百科全书。为什么会打嗝呢？今天又会是谁出来教我们知识呢？哇！Hello， 今天找我又有什么事呢？原来今天是可乐精灵啊！嗨，可乐精灵，你好。呵呵，最近老是爱打嗝，请问这是为什么呢？难道是我的身体出现了异常？原来是好奇这个呀，那就让我给你解释一下吧。我们的胃里呢，只要进入了食物，就开始分泌胃液，这个时候就要进行左扭扭、右扭扭的运动，就是这样子的啦。左扭扭，右扭扭，左扭扭，右扭扭。看来今天中午吃了披萨呢，那我应该更加努力工作了。为了让我们的身体方便消化，于是就把食物进行了分解。左扭扭，右扭扭，左扭扭，右扭扭。什么呀？我正在努力工作的时候，谁来妨碍我啊？哼！你好，我是吃食物进去的空气，空气，左扭扭，右扭扭。你又是谁啊 ？Hello， 我是分解肉类时产生的气体。你好啊，很高兴认识你。见到你我也很高兴。哼，工作的时候让我这么费心，
左扭扭，右扭扭。哎，什么时候填得这么满啊？快出去！求你们了，快出去！哎，那我们一起走吧。出去吧，出去吧。嗯，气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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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食物和空气一起进入了我们的消化系统，就会生成很多气体。这些气体再排出体外的话，就形成了嗝。哦，所以打嗝的时候才会有味道啊。当然啦，打嗝啊是非常正常的生理行为，一点都不奇怪的哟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但是喝了可乐的话，好像会打更多的嗝哎。对的，就是在碳酸饮料里面的碳酸啦。碳酸，碳酸，碳酸盐。你又是谁呀？我是碳酸，碳酸，碳酸盐。空气、气体、碳酸，它们都来了，我都快炸了！我求求你们，快出去吧！当我们喝了碳酸饮料，就会因为这个碳酸打更多的嗝。如果没有任何理由一直不停地打嗝，那这个可能是胃出了毛病，一定要去医院看看喽。我也该少喝点可乐了。那么下次再见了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原来我是喝了这么多的碳酸饮料才会打嗝的呀！对呀，如果你以后想少打嗝，那就少喝点碳酸饮料。知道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也有问题留给大家哦。以下哪一项不是打嗝的原因呢？1. 空气2. 气体3. 碳酸4. 血液。知道答案的朋友，不要忘了留言告诉我们哦。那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今日知识小测验：太阳属于什么星？1. 恒星2. 行星3. 彗星。正确答案是1. 恒星。